他有个晚上就这么坐着，然后他就很喘，他基本上都没怎么睡。就去尿尿尿了2次还是3次，然后在门口，我也有给他吃白色的药，那药丸也是吃。你说我这2天咋办？不要。他就咳嗽，就咳得不舒服，不舒服他就不知道怎么做。来呀、你别到小窝里去啊！你别到里面去，你到里面去嘛，看不到了，来出来，宝贝，宝贝，站床底下去了。